哎，大家伙早喽！8月16号星期天，今天出来轻松跑个几公里就结束。昨天那个19公里的专项太累了，那影响睡眠了都。昨天特晚才睡着，入睡困难。但是今天早上我看一个小伙伴的评论，跟大家分享：马拉松训练对普通人来说，您练对了吗？或者练对练错有什么区别吗？我们一会儿换个视角聊。又跑到这商圈了，这早上起来不开的，顶上那一圈是跑道，是那种人造草坪的跑道。白天可以随便上。那个小伙伴问说，既然你说夏天还是尽量按配速训练，那同样的练阈值，我夏天虽然没有达到冬天那配速，但是我还是尽力了，心率比冬天高，那是不是就把阈值练成最大摄氧量了？这样该怎么办呀？这个的问题其实就是太过理智思考了。对，我的观点是，就普通马拉松爱好者，就算跑到业余精英，其实对这种训练的，首先就算他练错了，也不重要，真的不重要。阈值最大摄氧量这真的不重要，它只是人们把这种训练和强度给它强加了一个名词和分类，就像心率区间一样，心率本身是不能说你看所有的区间都是说，比方说举个例子啊，120到150是有氧，那151就不是有氧了吗？不应该吧？这种事情肯定是一个连续的变化，它不可能是说我差1就怎么样了。但是很多人就会相信，其实它不是因为真的想了以后还相信，是其实看完这以后就没有去思考。这是第一。第二是说，我始终认为阈值、间歇这些是以配速为参考的，但是夏天跟冬天的配速肯定是不一样的。如果你夏天说为了控制那个心率让配速很慢，你认为这个是练了阈值，其实是不对的。我跑了12年，我的体会是，阈值训练更多的是练一种感觉，就是那种行与不行，就又行又不行，但是偏向不行多一点那种感觉。我觉得我也有资格说这个话，因为我觉得我的阈值能力，咱们就拿个人条件这最快速度和半马的成绩来看，我觉得我说这个是可以有这个说服力的。然后咱们再说一个特别重要的问题，就是练错了也不能怎么样，但是认为练错这件事儿，在业余选手中、业余好者中，有这个观点的人基本都输了。你看我们周3有的时候跑6公里阈值，从开始跑这个课，评论区就有观众说你这个不对，你这太快了。那个时候我的半马1小时17的时候，我的 LTR 3分37，但是那时候我每次都是3分30、3分28。有人说你这不对，你这跑到了无氧区间了。但是我就说一个特别直接现实的东西，我一般不爱举例子。你看我们跑团这些人，我们的这些好朋友们，每次冲到精疲力尽的人，成绩都进步了，都变强了。而真的按照那个配速跑的人，可能去年他不能说没有进步，但是非常非常的不明显，仍然挣扎在进步的路上。并且呢，很多这样的跑者其实自己没有意识到，可能他们会觉得说我很努力了，我科学努力认真，但是为什么不进步？因为马拉松本身就不是一个带引号叠个奖，本身就不是一个科学的事儿。大多数时候，一个群体里，一个跑团也好，一个训练营也好，
不管是什么课，间歇也好，变速也好，阈值也好，节奏也好，大多数时候都是尽力的人成绩更好。这个没有，我觉得几乎没有反例，几乎没有。所以最后的观点和总结就是，我认为把阈值跑成最大摄氧量没什么不好的，因为很多跑者想去刺激最大摄氧量都冲不上去，因为下不了那个狠心。很多人是这样的，你既然能冲上去，就珍惜这冲上去的机会，跑一跑就会变强的。今天就跑了特别少的距离就回来了，完全跑不动，而且出汗严重。就这个配速就感觉跟昨天的强度配速似的。所以其实那你说昨天我练到什么了呢？昨天其实和冬天跑3分40多的19公里20公里，但是冬天我们基本能跑25公里，没什么区别，你还是练那些东西，只不过你的消耗更大，负荷更大。而且跑多了你就发现其实你心率这个事儿在中间偏上的那个运动强度下，冬夏其实差不了太多，而影响的是运动表现，就是你夏天跑不到那个配速了而已。这练多了就能体会。只不过就是这种课，你看冬天我们跑这种课，第二天我没事儿，夏天昨天那种课跑完，第二天我就得调整，就这样。所以夏天的跑量就没有冬天大，这很正常。但是你不能因为说我希望第二天还能开心的轻松跑，然后前一天的专项训练就降低水平。想象一下，如果昨天我跑4分，跑一个21公里或者跑一个半马，那心态是什么样的？那心态可能没有3分44跑19公里要好。很多时候普通人就像我昨天节目说的一样，练的是一个信心和一个心态，而身体的进步是随着训练自然而然上升的。行吧，那就这么着，今天休息一天，中午出去转转。最后还是祝大家能努力生活，健康平安，咱们下回再见。